目前在山东乳山银滩，以每月333元的价格租了一套海景房，过一种极简生活。在这里，我可以早睡早起，每天早晚在海边骑行或者跑步，自己去赶大集，采购农家食材做饭吃。每逢赶大潮的时候，还可以下海去捡拾一些新鲜的海货。这是几月的天，还是5温度啊！仿佛这一早一晚都到了阿尔山了。哎呦我去！刚不到6点。哎呀，我怀疑那位愤怒大叔真的看到视频了，最近一直没有来吼过。相应换来的是旅游大巴车，因为现在到旅游旺季了吧。门口这条路呢是沿海公路，到荣成啊，到威海市。哎呀，所以银滩住的便宜，他们晚上都来银滩住，早上起来就走了。不足170了，说瘦就瘦啊！每天都在重复着前一天的事儿，在这里的生活就是，看路线，每天起来第一件事就是打扫卫生，但是，嗨，这用力过猛，反正我用这玩意儿确实是废。拍视频有一个特点，就是你任何事情，再小的事情拿到网络上以后呢，就会延伸出来很多奇奇怪怪的问题。你比如说，我这在这洗个鸡蛋，会有人问你为什么用鞋刷洗鸡蛋，也会有人问鸡蛋你为什么要洗。制冰盒它接水啊，别接多，它这有个水位线，就接到这儿，然后一平摊，它就进了各个网点了。前2天我都没做冰，因为冰箱太满当了。水果里边我最不喜欢吃的就是这。OK。看看这是多少头了，兄弟们！简简单单吃顿早餐，韭菜花、鸡蛋、玉米、西红柿一个，加一杯苹果汁儿。哎，打成汁儿。好喝多了，你要干让我咬这玩意儿，我可咬不进去。60、70啊，怎么也得买1米了。今天银滩是常家庄集，听说啊这个集不错，它比较集中。哎呀，嘎嘎好的一个车位。这个集到门头还挺有感觉的，规模也不小，13一斤。就这个能放几天啊？4、5天。无花果算是威海这边一个特有的一个水果，时令水果。它季节性不长，它不像别的水果1年4季都有好多，它这个就这一季。先逛逛吧。这是那个水果柿子吧？水果柿子，我叫你尝，你尝尝。哎，我就别尝了。6块。这点才6块钱啊！我就一个人，这样哥们儿，你就给我少装点吧，行吗？1块，剩1块。5块吧。好，行吧，装一半就行了。啊，够了，我吃不了，放坏了。看5块钱买这一大兜子水果柿子，这玩意儿西红柿炒鸡蛋可好了。10块钱能用10几盘。这个35两斤，100块钱1斤。35两斤啊，这个虾。来，给我来2斤来。好，50块钱能给3斤哈。哎呀，今天弄个油焖大虾吃吧。
这个7块。这都什么时候的蒜了？新的，刚下来1个月，说说，已经晾干了。也不知道买的这玩意儿合不合适。哎呦我操！哎呦我去！哎呦，你看这粘的。这玩意儿太恶心了。行不行啊？问题不大，是不是？这35.2斤可不少啊！35块钱虾，如果2个人的话，最少能吃3顿。我一个人量太大。今天先把这一盘油焖了，这个我挑了一袋相对较小的，以后做馅儿用，或者打虾酱、打虾丸。你看，保鲜袋。这无花果别看便宜了1块钱，但是感觉这品质可不如头一家那13的。哎，吃一堑长一智吧，有的时候不一定里边的就好。哎呀，歇会儿。嗨，所谓的歇会儿是啥呢？码字儿。因为之前也有很多朋友看到我写的一些文字性的东西，图文创作嘛。后来我把那些东西都下架了，为什么？因为写不完整，我也不想说，哎，弄那么累，所以我就没事的时候我就先敲一点字儿，存在我的电脑里边，等到以后攒的多了，分章的往外放。小米锅巴，等于是人家中午吃饭，我中午喝茶。熬汉小米酥脆，配料表干净，小米粉、玉米粉、棕榈油、食用盐、纯净水，原味的。行。这无人机前2天在大连炸了，今天返厂，幸亏有保险，看了吗？咱也不是在这诉苦卖惨啊，就是跟大家说一下，其实户外旅拍真的很不容易的。那些好看的镜头画面都是，像类似这样无数次的这种牺牲换来的。好嘞。行，麻烦了，兄弟。没事。哎，他这个收货地址是天津啊，还是深圳啊？南京。哦，南京啊。他这大，好，行，谢谢啊，哥们儿。之前也跟大家交过几次心，我说这旅拍吧，兴趣绝对是第一。然后它的这个什么回报率啊、收益啊，那就是锦上添花的，顶多就是补个油钱，我觉得也挺好，挺满意的了。你不然的话，你自己出去飞无人机、拍视频、玩旅游，你的油钱不全都得自己出吗？对不对？这个平台能给你补贴一部分，有的时候好的时候呢，还是相当大的一部分，我就挺知足的了。写了差不多4000多个字儿，还可以啊。我写这些东西呢也比较容易，因为都是我的旅游经历嘛。它好多是没有用镜头记录下来的，但是我这人吧记性还可以，能够回忆起来。呀，时间也不是说特别久，也就这3、4年的事儿。今天做一道油焖大虾，多切了点葱。这道菜，哎呦，特别下饭。
但是你虾不够了，葱来找找嘛，也进味儿。我这个东北笨榨豆油，它绝对不装罐车运，因为它产量太低了，罐车还真就运不了。哈哈。小火慢煸，把虾油都给它煸出来。热白糖。新鲜的海虾它不会腥，但是习惯性的搁一丢丢料酒，味极鲜，撒一点盐，这道菜到现在目前为止还是不好吃，因为油焖大虾，我的做法一定在出锅前淋点醋，哎，这味儿呲一下就出来了。加点小金蒜，凌云是吃完了，但是豆豉还在，不浪费啊。什么东西到了我手里啊，就得把它最后一点价值也给榨干了。今天去赶集忘了买花生豆了，这是我之前从北京过来的时候带的。麻辣花生，喝点吧自己。啊，虾汤拌饭香得很。就这里边这个葱，它拌饭都好吃。这反正就我自己一个人吃饭，不用顾忌太多。我有一次把姜都给吃了，你说我这个做法它得多香吧？你看这虾汤拌饭，这个菜好久没做了，看看。这虾新鲜，这连皮儿都舍不得吐，吃的。一会儿喝酒啊，还有这玩意儿。得劲。我也不知道咋回事，打小就爱吃海鲜。10几块钱虾，8毛钱油麦菜，这几块钱一包的花生米，来上3盅小白酒，这总共消费就20来块钱。这花生米还是几块钱还吃不完，这就是一天。而且我跟大家说啊，我可不是一个人吃饱了全家不饿，我在家庭上的投入可能比很多人都多的。当然我说这个呢，也不是说彰显我自己多么有能力，多么是吧能赚钱，没有这个意思。我只是想呈现一种什么理念呢？穷了穷过，富了富过。我在家庭上面花的多了，我自己一点点钱我也可以搞得很好，谁也不受委屈。家庭不受委屈，我也不受委屈。
我现在就想做一件事，把一切不简单的变成简单，把一切复杂的也变成简单。简单就如同我穿的 T 恤一样，像这种衣服，不论什么场合下都可以穿的。锻炼、居家、外出，你包括出席一些场合，它可以当个打底衫。勒的这围裙，有句话是咋说的？欲望能够战胜一切，欲望打败一切，是不是？但是我想说啥？你要能打败欲望，你就能战胜一切，真的。我以前特别不相信一句话，就是男女之间的纯洁友谊，真不信。但是我现在，我不是信不信啊，我是能做到。你不管真的啊，就是如花似玉也好，什么貌美如花怎么样，不管他是谁。就是如果说大家能够成为朋友，挺聊得来的，没事一块吃吃饭什么，绝对没有非分之想。不是咱虎子没这方面的需求，也不是没这个能力，但是呢，我跟你说，我能做到心如止水。关键这个鞋，你经历了很多以后，你看明白很多以后，它其实更多的就是咱以后啊，就是顺其自然也好，水到渠成也罢。而且咱吧也不标榜自己，你说做这个旅拍。我跟你讲，为什么很多人都做？透露点内幕。赚钱呢不用说了，这个玩意儿发展好了，你不管是平台收益啊，还是涨了粉丝以后直播带货，肯定是赚钱。还有重要一点，你不管你这个男的或者这个女的长成啥样，一旦你有了流量，你就有了权利，有了权利，那别的还能远吗？别人是无欲则刚，我说他妈有欲也挺刚。再来一桌啊，最后一桌。哎，家人们，我也不是说吹嘘我做的多好吃，你看了吗？葱丝儿都没了，就剩3片姜，这个剩下都吃。米饭，每天最重要的一个环节就是浇菜。今天出来的有点晚了，这会儿都快8点。出来，因为出来早了，海边人会多。这2天涨水，涨水鱼、落水虾。这天在这支把竿钓鱼太爽了，小风嗖嗖的。给大伙看一下现在这儿的温度啊。好多地方朋友都羡慕，看一下，24度。今天晚上会下雨，哇！未来几天这边都有小雨。27度，最高温29度，然后到下周3就30度了。下周3都几号了？17号了，刚刚30度。但是咱们再往后看啊，它30度算高温了，这个地方。你看，它就是到7月26号，它也就是31度，它就这个温度，持续1个来月就下来了。这1个来月可能也会很潮的，特别是守着海边，这咱有一说一啊，谁也别犟，这么大的水，不潮就见了鬼了。这时候水凉，不能趟呢。好多朋友让我拍点这个游泳的镜头，他现在是真下不去，你不能拿黑龙江那边比，黑龙江那边，因为人们这个抗寒能力可能要比这边强一些，所以他们冬泳啊什么都不是问题。这个天这边确实是不好下，我没见过几个下水的，也有，很少很少。你看现在海边就这些人，但是你看这附近的楼了吧？大片大片都是黑灯，都是空置的，所以这种安静的环境在全国来说也不好找。你就是以前吧，广东有个阳江，他那有个海陵岛，那会儿环境也特别好。广东就是冬天11月份、12月份，哎呦特别舒服。他那也是没多少人。咱们多久没有每日一记了？大概有10天了吧，是吧？这10天我也确实是没写。因为在外边有的时候回去特别累，今天必须得把它续起来啊！2024 7月12
银滩晴。今晨6点多起床，很奇怪，自打我发视频讲述了怒吼大叔的事儿，他的吼声再也没有在清晨出现过。对这个结果，我有些开心，也有些歉意，因为我知道他在晨练时发出吼声是一种释放，可能会因为我的视频而不得不终止这种释放，但这种方式呢，又确实挺扰民的。哎，算了，不管了，只盼望他能重新找到一个合适的释放场所。上午去了常家庄大集，这个集跟公家大集相比，我更喜欢这里，似乎东西便宜了些，种类呢也丰富了一些。下午做了久违的油焖虾，真是好吃。可能我做的菜如同我拍的视频一样，在部分人眼里可能很一般，但无疑在我自己这里就是最好的，因为咱用心了。人嘛，需要自信，如果自己都不相信自己，那么还有谁会信任你？我觉得自大不是罪，不盲目就行，只有自信才会提升能力和运气，也只有这样，依赖你的人才会有安全感。谁都可以指责你，唯独你自己不行。